应该是刀锋上路。为啥刀锋上路呢？因为刀锋是一楼，三楼选了个蛮子，那应该是蛮子中单，明白了吧？这有位置的。哎，闪现黄牌定定，这都没定。哎呦我天，绿豆满行，全军出击，一个跟头能翻十万八千里。不过闪现定稍微有点勉强，酒桶学的还是 W。 既来之则安之，不跟你们勾留了啊，我得好好玩了这把蓝枪打野。蓝枪打野二级抓上的概率不会很大。白老孙可会七十二变，一个没补着。真敢穿呢、啊、他 A 我一下他就要死。哟，哇，这没死啊。哎呦我的天哪，不过虽然他没死吧，咱们也不算太亏。这不闪我闪他也闪，稍微运气稍微有点好，两波都是差了一点点血，差了一丝儿。你像这种塔下没杀了，对于上单来讲啊不算很亏，只是三百块钱。如果你是推线没推进去让人杀了，那就很难搞，你知道吧？或者人家给你越塔了，这你就比较难打。这波得推线，因为这刀锋下一波我不一定能干得过他，他回家补装备，我们得把这个经济啊最大化。回家，刚好他小吸血鬼结账，你看他跟我的钱其实一样，我们钱不差多少，因为我是回家了。这波他推线是真快，我操，这英雄一秒钟就把线给推过来了，就一秒，这我就有点小亏了，我亏了几个兵。好，这波呢，因为我们回家也没用，所以呢不推了，放在这里，下一波等个六级试试能不能杀，差不多。
俺俩装备一样，我们并不比他差多少东西。玩个屁呀！我操，生了！他失误了，他的扣没有扣到，没有扣死兵，千万这波别让他，别让人给越塔了啊！这波兵没吃着，直接就爆炸。传送了，可以传。别老一整一死就炸了炸了的。真的，别整一整一死就炸了炸了的，有啥好炸了的呢？这才哪到哪呀，就炸了呀！你看他敢补刀吗？我有大他没有大，他敢补刀吗？他肯定不敢补啊！这也没到，还没到那种玩不了炸了的地步，兄弟。傻了，蓝枪过来了，真鸡巴烦，真是讨厌。打野打我技能啊！这波打团可不好打，那刀锋有大我没大，这就是劣势，你知道吧？闪现吧，兄弟！没办法，尽力了这。不能回。他没有，他没有多少血，他也没有蓝，这波不回。哎！哎呦！你说你连蓝都没有，你削钢什么玩意儿了呢？来个皮孩，下边他还得死，知道因为啥不？因为我技能好了，只要蓝枪不来，下波必杀他，怎么跑他都跑不了。猴六级基本上秒这种脆皮就是一套，有个点炎必死。带个 TP 你觉得会更强，带 TP 打刀锋没有这种压制力，那刀锋太能回了呢，回血回的特别快。
打剑尖打刀锋，不带点烟没有压制力，而且他 TP 他也没干事啊。是了，他给我先手了啊，因为他有破败，所以他先手我。我操！我没先手他，他把我给先手了。打刀锋不能让他先手我们啊，先手我们我们很难办。哎傻，他没有大。哎，我不回家。没意瞒着，不行打他个大也行。这我不有点小亏吗？你让我亏了一手，让我亏了一手大招，破败。回家。不好杀，先回家出装呗。下波啊，一定得我们把他先手了，不能让他先手我们。我们技能不能拿来躲技能，我们技能必须得拿来干他，知道吧？那个 W 分身必须得交了，能干他行。让我撕个塔皮，快快快快快快！哎呀，吃着了，可以啊，160可以接受，舒服了。先插个眼儿啊。看见没？打刀锋必须得先手他，你如果让他给先手了，他攒个层就不好办了。这瞒着上哪去了？瞒着，我怎么感觉这波瞒着要过来了呢？这不白送了吗？这白送也得拆塔呀，要不优势这不白扩大了吗？装甲猴。救命救命救命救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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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啊！没事，他给他拿下了。
谁能救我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人家卡牌给我飞一手呢。哎，给瞒着拿了一个人头啊。这个人头可以不给他拿，不过我觉得拆塔可能比他拿人头要赚一点，要不然我这上路杀就相当于没杀呀。早点把塔拆了，这打的可不太好打。可以打，那刀锋没有大，卡牌怎么给他瞒着刮痧呢？小龙可以要，刀锋这波没大，可以试试，能追到就追，可以追。哎，这个捅着空了，空的挺致命的。攻的挺致命，说句实话。Nice。回上路收兵，十二级。刀锋没有大，这波蓝枪不在他死了。我怕就怕这蓝枪搁旁边。不急啊，这波先不出来，这个蓝枪可能在我旁边，稍微等一会儿。上酒桶那边去了。第一件黑切好还是三项好？其实都行，都可以，有没有护甲都可以出。护甲来了，你要第一件是死刑你就出三项，你要第一件是提亚马特你就会出黑切，出完死刑再出提亚马特再出三项，我跟你说五十分钟你都出不了三。那有点太拖了呢。梅因不是中路干去了吗？我操，没让我动。按不出来呀，给我控到死啊！你怎么整啊？那日女儿一接 Q 给我控死了。哎，这大龙，
一波大节奏啊！应该没了不？他们家打的挺快的。这不追，这一个他们家资源好快哦，如果卡牌在这波又是另外一个剧情了，卡牌没在给不到控制。现在得等维恩起来，往这儿走来，救一波。可以杀。Nice， 赶紧回家，要退中了，卡牌上路。不要掉的太多啊，塔不能掉太多，中塔没了就GG了。不好追呀，维恩没大招。不太好追，中推吧，中推中推中推，这不好追。又少个人了，感觉要一波了，赶紧守基地吧，兄弟，回家吧，避避避，不避不行，家没了，赶紧避，还摊炮车，拿下，拿下都没到拿下呢。他们家无非也就是优势一点儿，这瞒着倒也不是处理不了，这个英雄还没到处理不了那种程度啊。别急，慢慢来，这种你来我往很正常。我差181块钱死亡之舞，你去打打野，或者是吃点蛤蟆啥的，这都可以。
现在我的装备在团战之中，其实一秒就会躺，只要这蛇女大着我，或者日女给我指着我就死。装备不够，如果能再有一件血手，上路线处理一下。兄弟们几年再来找俺老孙吧。这没有人敢进去探啊。啊，在这里可以。可以飞。可以飞。你开维音你开得了。行了，没有伤害了，撤吧。维恩上来就死了。我是不是应该保他一下的？操了，这波他死了，我以为他有进化，你知道吧？他没有进化。我救他一下好了，这边闪现，闪现也没事儿。那个日女的 Q 最多晕他一秒钟，我刚才原地开大，他大不出来，唯一一个滚就走了。我没乐意救他，我以为他有净化。水龙龙魂，有点难办。他的进化差一点儿，就差一点儿。搜一下，蛇女要出。完了，维恩没大，咋办？维恩没有大招了，怎么办？晕的好。能打死不能打死，还能守一波 ，nice， 虚区还是够的啊。有没有钉啊？早点钉啊！守不住了，兵太多了，瞒着呢，瞒着跑了，就剩个蛇女了。可以，还能守一波，可以。
你去中，我去上。俺老孙可会七十二变。既来之，则安之。辅助现在需要一个香炉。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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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大。啊！靠！打一半基地没了。哎呀，我还正打得欢呢，这还一千块钱刚拿下呀，基地没了，啥玩意儿弄的？